223 holidays and festival 223周 holidays and festival， OK， 跟222一样哦。拍带完之后 ，Let's read。What festival is coming？ OK， 拍带已经拍带了吗 ？OK， Let's read， go。看清楚再念 ，Go on equals。A turtle。Go on。A what？ Door。Okay, what is the next part？ 下一个部分是什么？VR, TLN. What is another way to say conversation? Dialogue. 它的 A， 它的2的2。OK， 那我们前两个礼拜，哦，前应该说最近两个月，我们是不是上到了不管是形容词的最高级，还是副词的比较级最高级？我们是不是最近都在上这个？好，那既然有比较，谁比谁好，谁比谁差，谁比谁高，谁比谁矮，就会有同等，谁跟谁一样。对不对？好，那这礼拜上到的就要讲到同等的比较。那同等的比较，它用的方式是 us， 两个 us 的意思不一样。中文我们是翻像点点点一样，好，像点点点一样，这个是一定要记得的。好，那至于因为句型的关系，我们句型是不是有讲过，形容词的话，句型就会是什么？只要是比较级，基本上形容词我们句型就会是主宾型，对不对？所以你会发现 subject be adjective 在这个位置 us 中间。那还记不记得比较级的 than？ 这个 us 的用法就等同于那个 than， 所以它后面是接一个名词，跟谁比较？跟谁比较？目前有问题的吗？有听不懂的吗？好，没有，所以。因为这样子的关系，这个 us 是配上形容词吗？这个 us 是配上名词吗？对不对？所以第一个 us 它的词性是副词，中文意思是一样。第二个 us 是介系词，因为介加名，中文意思是像。好，那也许上课的时候我会问你，哎，哪一个是像，哪个是一样？但是会影响你写吗？不太影响，因为你只要记得 us 的意思是像。点点点一样，然后你句型照着我们原本写的主宾型，再来接比较的对象来写，就不会错了。OK， 那解释我还是要跟你们解释，哎，注意一下哦。第一个 us 因为它配形容词，所以它是副词修饰形容词，一样高，一样矮，一样瘦，一样胖。好，那第二个 us 我们要讲跟谁一样嘛，所以像谁，所以是介加名。OK。OK， 好，但是我们记的时候 ，us 的意思就记像点点点一样，像某某某一样 ，understood？ Let's read the first sentence conversation. Go. Do you? Do you think your English is as good as your Chinese？ 有看到吗？第一个 us good， 副词修饰形容词一样好。再来第二个 us 像什么样好？像你的中文介加名，有看到吗？拍来 us， 拍来 us， 所以你认为你的英文有像你的中文一样好吗 ？OK， 这只是一个简单的例句。那这个回答就跟我们刚刚上的没关系。OK，Let's read。Yes， go。Yes， I think so。拍来 think so， 拍来认为如此，就我就是这么认为的。I think so。好，那再来，如果我不这么认为呢 ？No， I don't think so。I don't think so。拍来 think so。那 I don't think so， 那全名应该怎么写呢？因为上面是问你 Do you think your English is as good as your Chinese？ 所以如果你要想答，你要怎么说呢？最后一行 I don't think that my English is as good as my Chinese。 你会往上问题上面看，你就会发现它只有把二改成一。什么叫二改成一？你的变成我的，对不对？ Do you think？ 他说 I don't think。然后后面 ，My English is as good as my Chinese， 有注意到吗？
有注意到吗 ？OK， 好，所以 highlight I don't think， 再来后面一样 highlight us us， 所以记得 us us 的中文意思就是像点点点一样，是同等的比较。OK， next part 下一个部分是什么 ？Highlight start with highlight book four。Cherry start with 的中文意思是 start with 中文意思是什么？ Everyone start with Chinese， 它是什么词？片语。OK， what unit？ Highlight unit 22。 So the language structure us us highlight us us。 好，那如果多了一个 not 呢？如果多了一个 not us us， 如果多了一个 not 变否定句，就是不如。不如 ，OK？ 那 not us us equals what？ 下一行 equals not so us， 看看 not so us， 看看不如，旁边写等于 not us， 点点点 us， 所以 not so us 等于 not us us， 两个都是不如的意思，反正就是一个 us us 是同等嘛 ，not so us 或是 not us us 都是不同等，所以一个比较好，一个或者一个比较差。它就是等于比较级的意思了。那 so us 跟 not us us 就是比较级的意思了。那它表示出来的意思是不如。好，看白板，什么时候会用到？像要是我们之前学的例子，我150公分，你160公分，然后会怎么描述？要么 I am shorter than you， 要么 you are taller than me。对不对？或是 than I am， 对不对？好，那这个时候 not us us 要怎么弄？怎么用？就是要描述，哎，我不如你高。你要用 I 当主词，又要用 tall 当形容词的时候 ，I am not as tall as you。看到吗？我本来就有很多不同讲法。对，我比你矮，我没你高，这就是我没你高。Understood？所以之后会有一个单元，好像在第四册或后面还是第五册刚开始，它会有一个单元全部混在一起 ，more than a d j 加 e r， not us us， 它有各种写法。举例来说，它会给你 you are taller than I am， 然后叫你换成用 I am 开头，然后要用 tall， 那你就不能写 shorter， 然后它又有另一个叫你写 I am， 然后用 short 当形容词，所以就会变成 I am shorter than you。听得懂吗？就是意思全部都一样，只是换个方式写而已。我比你高，你比我矮，对不对？我不如你矮，就是我比你高的意思。意思类推 ，OK， 好，继续。New words， highlight new words， phonics， highlight phonics， 因为很多，所以我们直接 highlight， 然后 read and highlight， E A E， go。E A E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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班只有四个人，是不是？Try again. E A E. Go. E A E. Hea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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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那 heat 就是热度的意思，热气，就叫 heat. OK. 是名词。然后再 I E. Go. I E. Drink. Go. Ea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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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Easily. Try again. Easily.Engine, repeat for me. Engine. Engine. OK， 还记得 G E G I G Y 的 G 要念 G 吗？所以 G engine， 所以念 engine。Engine。就是引擎。Go on。History. Prisoner.Prisoner. Try again, prisoner. Prisoner. Prisoner 是犯人，那监狱呢 ？Prisoner. 你就想嘛，在监狱里面的人叫 prisoner， 那监狱呢 ？Prison. Prison 来旁边写 prison, P R I S O N 监狱，旁边写 prison, P R I S O N 监狱， P R I S O N 监狱。Go on, next one. 都学过了哦。No. No. R I E. No. No. Try again. Naughty. Go on. Teacher.
one. Meal. Okay. I a go. I a family. Like he does not. Everyone. Multiply. Multiply. I. Turn the page. Page 2. 233. Page 2. 223. Page 2. Vocabulary. How to be you, be our wiry. Okay, part A. Repeat after me. Similes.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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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同等的比较, 还来同等的比较, 所以就用 us, 还来 us. 那因为我们学过形容词的比较级跟副词的比较级了嘛, 对不对? 来看白板, 刚刚说如果是形容词的话, 是主宾型嘛, 对不对? 那如果是副词的比较呢? 副词通常都用来修饰什么? 哪三个? 形容词、副词。 对, 那 在这样的句型, 如果要比较的话, 它比较难修饰副词或者是形容词, 它基本上都是在修饰动词, 举例来说, 我读的比较认真嘛, 对不对? 认真修饰读嘛, 对不对? OK? 好, 我跑得比较快, 快就是跑嘛, 都是通常在修饰动作, 所以你会发现句型是 subject, verb, 然后用副词去修饰 verb, 所以你写出来如果是同等的比较的话就会变成 subject verb plus 配上你要比较的副词，好，然后最后一样像谁一样，记一下名。好，那我们练习一下，不用写，好，你口头告诉我，大家口头告诉我就好。我跑得比你跟你一样快，我跑得跟你一样快，主词用 快， 动词用 快， 再来一样快怎么讲？ Fast. Us. You. You. 好，那因为 fast 是形复同形，没有加 ly 哦，还记得吗 ？Hard 跟 fast 没有加 ly 哦。好，那如果我跑得跟你一样慢呢 ？I run as slow. Slow 吗 ？Slow. Slow 吗 ？Slow. 为什么要 slowly？ 修饰谁？ Run. 对。 看懂了吗？看懂了。所以它的句型就跟我们之前讲比较级的句型基本上是一样。 OK， 好，来，关。 我们看第一点 us 加形容词 us， 它来形容原级，它来原级，所以你不能加 er， 你也不能加 est 哦。 us， 因为是同等的比较，所以中间是放原级。 Read example. He is tall. He is tall. 所以你们看到 B 型的句型吗？它在 is， 它在 tall。 OK， 再来 number two， us 加原级副词加 us， 一样，它在原级，因为是同等，好不好？来，所以我跟我姐姐读书都很认真，怎么讲？ My study is hard as my sister. 还来 study， 还来 hard， 副词修饰动词，哦 ，hard 修饰 study，hard 修饰 study。好，那再来讲到数量的比较，那之前讲较多的是 more， 对不对？ 那较少的可数用 fewer， 不可数用 less， 对不对？那你们知不知道 more 是谁的比较级？很多有两个，可数不可数各一个，哪两个？很多 many 跟 much。 那之前是不是 more than？ 例如 I have more apples than you， 讲这个例子没有人想不起来吧 ？I have more water than you， 学过吧？对不对？那 more 是比较级，我们这时候把它切回来原级，所以。 切换原级有两个，一个可数，一个不可数，就是刚刚讲的 many 跟 much， 所以一样多。来，我们看第一个可数的要用什么？ Us， 念出来 ，come on。Many。 还有嘞 ，us， 还有 as many as， 还有 as many as， 那所以 many 的关系中间就是加可数，还有可数。所以来注意听哦，我有的玩具比我姐姐多，怎么讲？ 我有的玩具比我姐姐多，怎么讲？ I have a... 哎，比我姐姐多，听听耳朵打开，再一次，我有的玩具比我姐姐多。
比我姐姐多哎。这么多这么简单的问题，我有的玩具比我姐还多，不要看上面，跟上面没关系，我有的玩具比我姐姐多，打开你的脑袋，拜托 ，Go。比较多嘛，比较多嘛，较多的，较多的不是一样，20是一样，较多的。I have 较多的不是刚才复习吗？较多的数量 ，I have， 不是讲了吗？不是有人讲了吗 ？More 啊，为什么在 many？ 你看你们没有学会啊！哎呀，你们混在一起的时候就会很惨的啦。Many 跟 much 他们都是很多，一个加可数，一个加不可数，这个叫很多。More 是什么意思？较多的，所以这是原级，这是比较级，所以现在看到的 us 中间是放原级嘛，怕你们搞混，先问一下之前学过的，我有的玩具比我姐姐多，造句 go。 I have more toys than my sister。 对嘛，很难吗？我有的玩具跟我姐姐一样多。会分了没？我要中风了。看例句，就是你们刚刚念的 ，I have as many toys as my sister. I like as many. I like toys 的 s， I like as。学英文不是只有这个单元学什么我才会，好不好？你以后如果不想考试也没关系，但起码你要会讲，你要会用。考试考不好也没差，啊，你不会讲不会用，你还学干嘛？下一个，我讲到一样多，可是是不可数嘛，不可数就要用什么 many 还是 much？ 所以一样多不可数怎么说？Us. Try again. I like us. I like much the you. I like 不可数。再来后面，再来下一个 us。所以 much the you 就告诉你，哎 ，much 加不可数，因为不可数就是 you 嘛，对不对？所以 I 注意听哦，等一下哦，我有的钱比我爸爸还要多，怎么说？钱跟我姐姐一样多呢。啊 ，as 什么？对，一样多钱不是 as many as money as 哦，因为有数量关系，所以你要加入 as much as， 这也是不可数的嘛。I like us. I like much the you. I like money. 再来 ，I like us.对，所以记得 as much as 是配上不可数的一样多，哦，一样多。OK，next part B， K P H， 注意哦，它都有点哦，因为这才是缩写。K 点 P 点 H 点，这叫什么呢？这叫时数。那我们一个一个拆开来看 ，K 就是公里，还记不记得公尺是 meter， 记得吧？对不对？那公里 repeat after me， kilometer。kilometer。来 ，L O 了。I like L O 了，那因为这里时速的关系，就会是 kilometers， 哦 kilometers， 再来 per 就是每的意思 ，per 小时就是 hour， I like O U， I like 双母音的 hour， 哦 I like O U， I like 双母音的 hour， 所以 K P H， what is the full name？ kilometer per hour， try again。Kilometers per hour. Yes. Okay. Now number two. E I 这里念双母音的 I. So number two, 身高或高度名词是什么？名词是什么？为什么没有人念？名词是什么？啊，没有啊，不是啊，念啊，念啊，念念到还没念。Come on. Hi. Hi 而已吗 ？Hi. Hi. E I 还有双母音的 I， 还有字尾的 T。
Heights， 你就可以跟 high 一起记，好不好？像高的那个 high， H-I-G-H， high 那是形容词高的，那这里高度或身高叫 heights 哦。再来 number three， 这两个超容易搞混 two 跟 three， 因为 number three 的 E-I 念长音的 A， 还有 E-I 长音的 A， 还有 E-I 长音的 A。你听懂数字吗？然后等一下回去跟妈妈说，我不知道在讲哪里。Three 你都听不懂 ，E I 长音的 A， 你还在 G H 干嘛？啊 ，weigh 是重的意思，是动词。那加了一个 T， 跟刚刚一样的情况 ，weight 变名词，重量或是体重。哦，重量或是体重。所以人家问你说 ，How tall are you？ 就等于 What is your height？ How heavy are you？ 等于 What is your weight？Understood? Okay, 好，再来 number four， 很简单，看音标。Ado， 看音标 ，Smitty， 它的 O A 前面的 O。A loaf 就是一条 ，A loaf of bread 是一条面包。好，那去复数的话要去 F 加 ，yes， 变成 loaves， 它的 V S， 它的 S。晚点再跟我说。专心，专心。Number five， 第五题。Tortoise， repeat after me， a tortoise。A tortoise。它在 T O I S E， 看到音标 T 特，再来二的二，然后再来 S E 四 ，T U S T U S， 就这样而已。Repeat after me， a tortoise。A tortoise。OK， 那这一课要讲到的故事刚好是龟兔赛跑，那。Tortoise 是陆龟 ，turtle 是海龟 ，tortoise 是陆龟。那兔子是 rabbit， 野兔呢？野兔的英文就跟你的头发很像哦，怎么念 ？A hair，A-R-E， 还有 A-R-E air， 来，各位都会，小心的，细心的，怎么讲 ？Careful，A-R-E， 粗心的怎么说 ？Care，A-R-E。在乎的那个 care， C R E 还记得吗？所以这里 H A R E care， OK， next one， 下一个，你知道在哪吗？ Next one， 下一个，你刚开在第六题，下一个是什么？第七题，六加一等于七，会吧？会啊，你为什么不跟得上？ Number seven， a shell， try again， a shell， E A， 还有 E A， what does shell mean in Chinese？壳哦，龟壳那个壳。再来 number eight， a race 就是速度型的比赛，你会发现像 race car 赛车，像那个跑步，跑这些比速度的才会叫 race， 球类运动的比赛会叫 race 吗？就不会了。哦， game 对 game 是球赛。好，再来 number nine， past tense， 它在 o， 它在倒 b 的 a， won。第九题的提醒的，睡得可真好了。还有 O， 还有倒闭的 O，Number ten，Ready，Ready， 还有 DYD，Ready，What is the past speech？ 它的词性是什么 ？Adjective，I am ready， 准备好了。OK， 再来 Number eleven，Engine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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ry again，Engine。你要念 engine 还是 engine 都可以，还有 gine engine，gine sorry gine engine。Number twelve。Everyone。A prisoner。A prisoner 还有 s o z， 还有 s o z。Okay， number 13 repeat after me。Towards。Towards。Towards。还有 t o towards， 它不是复数哦。不要看到 S 就以为是复数，它是介系词，朝向哪里，面向哪里，那个朝，哦，哎 ，P-R-E-B preposition， 所以它正走向我，怎么说？towards me， 它来 towards me， 介系词后面要放受的，介加受，它来 towards me， 在睡着了，睡着了。好，那看下一行 ，towards， 它另一个写法没有 s 也可以 ，toward， 不要再趴着，就是趴着才睡着。
Fairy tale story, I had a fairy tale story. Snow White and the Seven Dwarfs, page 10 to 11. I had a page 10 to 11. Upcoming event had an event 事项. 周报翻开红笔拿出来。 KK 打勾 ，KK 先打勾 ，KK 打勾。 LO the，KK LO the， 那个谁 Cherry 记得哦，不要再写错了。 KK LO the， 发音写 kilometer。KK LO the， 发音 kilometer。 KK LO the。 发音 pronunciation kilometer， 再来文法打勾。哎，你为什么？你又来了 ？KK 是这个发音是这个嘛？要几次？你在睡？文法打勾，写 as 的用法 ，as 的用法。 这个很长，写一次就好，就是现在写一次，回家再写一次，空一行就好。 范围今天联络部交过来，动作快。好的，就范围今天的联络部交过来了，动作快。不用。 刚几个睡着的、啊，大部分是洗脸。不用洗的话，等下就不要再睡了。哎，阿舅，你动完跑怎么样？94哦，有考卷吗？94，好，发了之后带。去，快点。课本 ，student book。 Rex， 不要那么爱讲，你那么爱讲，你平常多答一点，我就不管你，随便给你讲。平常不太爱答，哎，抓到时间就一直聊。你好歹也像 Sophie 一样吧，起码我问什么他都会答。现在是上课，不是给你社交。你们表现越好，我给的自由就越多，就这么简单。哦，不是什么很传统的老师，什么哎，管你们表现好不好，上课就是严谨。 没有，你们上课要嘻嘻哈哈没关系，成绩出来给我看呐、啊，对不对？像刚刚那个较多的，没两只猫会，对不对？全班那么多人，会的人几个？一个、两个。
好不好？你们如果全部人我问了都可以正常的回答，那很好上课啊。你们坐着、躺着、趴着，我跟你讲，你要躺在地板上上，你每题都回答，我也让你躺，真的，我就让你舒服，对不对？你看我很常管 Sophie 吗？很常管 Mickey 吗？他们只要不要什么上课拿手机出来，还是一直跟同学讲话，不太管他们的啊？为什么？啊、他们会上课啊，我问什么会答、啊，其他人呢？对不对？有一个以前表现还不错的，线上上一上。连笔记都不给我写了。有，没有奖励。你说奖励是不是？嗯，对。看一下前后有没有，后面通常会就是贴到后面去，还是前面？都没有。好。后面都没了。好，后面都没了。有吧？只都一张而已。都没了。后面都没了。有啦，那有啦。没啦。你在后面都没有。往后有吗？没下了。啊，就是缺这一张，是不是？嗯，看一下。对啊。好，那我知道了。我想一下，我记一下第几页，93页。Sophie， 因为我现在那个在电脑档案在电脑里面，我现在拉不出来印给你。我下课请不去处理。礼拜五帮你订，93到几 ，Miki， 93到96的讲义，okay， let's look at page 93， 93页。好，那这个讲义呢，就是我们刚刚看到的 not us us 嘛，讲义就是我们刚刚看到的 not us us 嘛，对不对？好，那从 language structure 文法结构开始， us us 它在 us us 像点点点一样，它在像点点点一样。我们这里没有办法快速带过，因为这是全新的东西哦。第一堂它有讲到否定，如果加上 not 的话，它在 not us us 第一行嘛，对不对？好，所以它的意思会从像什么一样变成不如嘛，好不好？不如，好，表示和比较的对象程度不同，它的程度不同。好，所以一个是程度相同 us us， 一个是程度不同 not us us。好，再让我们往下看下一行 similes 同等的比较，它在同等。既然是同等的比较，所以表示中间放的是比较级还是原级？原级，来，我们来看第一点 us 加原级形容词加 us， 它在原级。原级，它在 us 干嘛 ？Number two 的话是 us 加原级副词加 us， 一样它在原级。所以你要注意，不用加什么 er， 也不用加 more， 哦，不用加 er， 也不用加 more。好，那旁边的例句我们都看过了 ，OK， 那我们写一下笔记就好了。He is as tall as a tree。既然你 as 中间要放的是形容词，你的句型就会是什么？主 be 型嘛 ，he subject is be tall adj。啊，你不写这个吗 ？He subject is be。你再一次，你就到前面去。tall adj， 给你两次机会了 ，baby。好，那这个 as 呢，就只是像比较级 more than adj er 加 than。一样的用法，它就只是要表示同等一样而已。就像比较级要表示比较怎么样，较高较矮，这里要表示一样高一样矮。OK， 没有别的了，哦，就是这样而已。Next line， 下一行 ，I study as hard as my sister。那同样的变成副词的同等，副词同等，副词在这种情况通常都是修饰什么动词嘛，所以你的句型就会是什么主动嘛，对不对 ？I write down subject， study write down verb。再来，中间的 hard 形副同形，所以这里是形容词副词，不然 adv， 因为修饰前面的 study， 往前画一个箭头到 study。好，那三跟四呢？专心再看一次，这刚刚大家有比较有问题的部分，是在讲数量上面一样，数量上面一样。那数量的话，就会有分可数跟不可数的东西嘛，对不对？那同等。同等的比较，我们要用原级，所以不能用 more 的，不能用较多的，我们要用很多。
像谁一样多，所以那个多就是用很多来写嘛。很多有哪两个？ many 跟 much， 一个可数一个不可数。所以如果是可数的名词，像什么一样多，你要怎么讲？ as many as， 它在中间加可数，它在 as many as， 它在中间加可数。Read example go。I have as many toys as I have as many.